标准配件有皮套、本体、测试棒及说明书。测试棒尖端保护套可以拔下来，不然测量插座恐没办法伸进去。盖子请收纳好，遗失无法补发。开机第一项功能：交流电流，勾入被测物，口径最大约320平方。测量电流仅能勾入一条线，捕捉负载数据。如勾入2条线，画面则不会显示数值。遇到狭窄环境或需捕捉大电流，可以加购 CT6280软式钩布。其操作方式只需要在交流电流，按下左上角的蓝色按键。测试电压跟电阻需要安装测试棒，在底部会有明显的防呆装置。安装请确实压紧，避免触电危险。装好红黑测试棒，档位转到第2个12点钟方向。测试电压数值，请务必注意电器安全。右上角黄色按键可以冻结测量的结果。影片右边未读加磁铁头。吸附配盘上，测量更快更安全。欢迎洽询。第3个功能则为直流电压，一般 DCV 常见测试干电池或直流等讯号，待机时会有残值乱跳，此为正常现象。当我们红黑测试棒相碰，画面归零即正常。测量时对被测物呈现并联，即可捕捉。电阻测量前使用电压档位，确认被测物不带有电压，避免干扰烧毁。此功能无法捕捉复杂线圈。对于被测物呈现并联状态测试，阻抗值会显示在画面中。导通功能，俗称 BB 档，专业术语又叫风鸣功能。档位在电阻功能，按下左上角按键，即可切换成导通功能。联腾专业仪表工厂，除了贩售3280，还专门维修，不管夜经半黑、全黑看不清，经过联腾维修，包准亮晶晶，备有专业校准仪器，精准调整各种基板保养。电池盖故障维修找联腾准没错。